我们这边有 equation 1， 这个 equation 2， 然后 from equation 2， 我拿到的是 x 等于减8加 2y， OK， 这个是我 equation 3， 然后我 sub 我的 equation 3 into 我的 equation 1的时候，我的这一个是减8加 2y 放进我的 x 这一边，所以我拿到的是5括弧减8加 2y 减 4y 等于减 4，然后接着我把这个乘进去，把我40减40加 10y 减 4y 等于减 4， 6y 等于减4加 40， 然后36，所以 y 等于36除 6， 然后拿到的是 6， 然后我 sub 我的 y 等于6 into 我的 equation 3里面，我的这一个 y 等于 6， 我放进这一边里面， OK， 所以我拿到的会是等于我的 x 等于减8加2乘6， 6×22 减8加12，然后我拿到的是 4， 所以我的 x 等于 4y 等于6，这个就是我的答案了。